我用一块破木板结合树脂，给老爹做了一个海洋孤岛茶盘，不光有海有浪，里边还有鲨鱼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前段时间我淘了一块破木头，造型很独特，一直没想好做什么。老爹爱在这儿喝茶，总怕把玻璃烫坏，不如就做个可移动的茶盘，先给整体形态修整一下，把多余的部分给它去掉，然后给木头来一个全身 SPA。都说朽木不可雕也，今天咱们就雕个试试。当然，只是让它看起来更像陆地就行了。再把小毛刺都磨掉之后，给它清理干净，这样看起来就像一块大陆了，而且还有一个漂亮的山谷。然后再用废木板切一些木料做一个底托，在倒地胶之前，还需要用胶带给整体都粘上一遍，方便之后脱模。然后按3:1调一些树脂胶，加点蓝色色精，给它调出大海的感觉。接下来就是关键了，先浅浅的给它倒上一层，用毛刷给木头边缘都刷上树脂，这样能防止交接的地方后续出现气泡。另外，为了防止开裂，每次倒胶不能超过1厘米，第一遍干透才能浇第二遍，做好防尘，等它24小时。万万没想到，不光胶是软的，底下的胶也有点漏了，可能是天气太闷，家里的空气也不够流通。老妈怕费电，这20多年家里一直没空调，趁着这次改造，直接选了一个立式空调，而且是3匹的，风力大，风量更大。先给防止吹打开，不然材料都吹跑了。这40秒速了，连着旁边我的卧室也一起凉快了。这么大空调多费电呀！我选的这台华凌空调是国标新一级能效，搭配变频 CS 舒适模式，全天开也不心疼。是挺凉快啊，凉事儿的啊。还可以用手机小程序远程控制，这出门就不用怕忘关空调费电了，回家路上也能提前打开。现在屋里的空气流动也快了，第一遍浇干的也差不多了，给它浇上第二遍，再放上一条小鲨鱼。然后再准备石英砂，沿着陆地打造一圈沙滩，稍微修整一下，让它看起来更自然。就这样，每隔24小时倒一次胶，放一个潜水员让它陪鲨鱼玩。就这样干一层倒一层，然后再调制一些白色的地胶，用它来打造海浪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多半是要出意外了。第一次吹没什么经验，吹出来的没有浪，只有花。不过问题不大，总结经验，再来一遍，成功乃失败之儿。先用透明地胶找个形儿，然后再吹，这样的海浪就逼真多了。然后再在边上给它吹上一些层次，这样就更像了。最后再倒2遍树脂，把整体都封起来，让它彻底晾干3天，就可以准备脱模了。没想到脱模也这么费劲，不过还好，方法总比困难多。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给它脱下来了。不过还需要给它拿到室外进行整体修整，把边缘的瑕疵部分给它切掉，弄得跟下雪似的，然后再给边上倒个圆角。接下来就可以用砂纸打磨了，需要从粗到细，从80目到2000目一直打磨。就这样磨了一整天，终于把它磨好了。现在我们的海洋孤岛茶台擦干净就可以使用了。老爹在这儿喝茶，也不用担心把桌子烫坏了，这样放在桌子上当成摆件也挺好看的。只要心中有海，在家也可以是马尔代夫。之后还可以再升级一个上下水的功能。今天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呀。